大家好，我是云南大学信息学院丁海燕老师，欢迎走进 C 语言程序设计课堂。今天我们讲解指针概念、指针变量的定义和引用。指针是什么？如果在程序中定义了一个变量，在对程序进行编译时，系统就会给该变量分配内存单元。编译系统根据程序中定义的变量类型，分配一定长度的空间。例如 ，VC++ 为整形变量分配4个字节，对单精度浮点型变量分配4个字节，对字符型变量分配1个字节。内存区的每一个字节有一个编号，这就是地址，它相当于旅馆中的房间号。在地址所标识的内存单元中存放数据，这相当于旅馆房间中居住的旅客一样。由于通过地址能找到所需的变量单元，我们可以说地址指向该变量单元。将地址形象化地称为指针。务必弄清楚存储单元的地址和存储单元的内容这2个概念的区别。例如 int i 负值3j 负值6 k printf i。假设程序已定义3个整形变量 i、j、k， 程序编译时可能分配地址2000至2003的4个字节给变量 i， 2004至2008的4个字节给变量 j， 2008到2011的4个字节给 k， 如图所示。程序中一般是通过变量名来引用变量的值，实际上是通过变量名 i 找到 i 的存储单元的地址2000，从而从存储单元读取3。程序经过编译以后，已经将变量名转换为变量的地址，对变量值的存取都是通过地址进行的。若有语句 k 负值 i 加 j， 则从2000至2003字节取出 i 的值3，再从2004至2007字节取出 j 的值6，将它们相加后，再将其和9送到 k 所占用的2008至2011字节单元中。这种直接按变量名进行的访问称为直接存取方式。还可以采用另一种称为间接访问的方式，即将变量 i 的地址存放在另一变量中，然后通过该变量来找到变量 i 的地址，从而访问 i 变量。在 C 语言中，可以定义整形变量、实形变量、字符变量等，也可以定义一种特殊的变量，用它存放地址。假设定义了一个变量 iPoint， 用来存放整形变量的地址，可以通过下面语句将 i 的地址2000存放到 iPoint 中。iPoint 负值取地址 i， 这时 iPoint 的值就是2000，即变量 i 所占用单元的起始地址。要存取变量 i 的值，既可以使用直接访问的方式，也可以采用间接访问的方式。先找到存放变量 i 的地址的变量 iPoint， 从中取出 i 的地址2000，然后到2000字节开始的存储单元中取出 i 的值3，如图所示。图 A 表示直接访问，根据变量名直接向变量 i 赋值。由于变量名与变量的地址有一一对应的关系，因此就按此地址直接对变量 i 的存储单元进行访问。图 B 表示间接访问，先找到存放变量 i 的地址的变量 iPoint， 从中得到变量 i 的地址2000，从而找到变量 i 的存储单元，然后对它进行存取访问。为了表示将数值3送到变量中，可以有2种表示方法。
一、将3直接送到变量 i 所标示的单元中，例如 i 负值3。2、将3送到变量 iPoint 所指向的单元及变量 i 的存储单元，例如星号 iPoint 负值3，其中星号 iPoint 表示 iPoint 指向的对象。指向就是通过地址来体现的。假设 iPoint 中的值是变量 i 的地址2000，这样就在 iPoint 和变量 i 之间建立起一种联系，即通过 iPoint 能知道 i 的地址，从而找到变量 i 的内存单元。由于通过地址能找到所需的变量单元，因此说地址指向该变量单元。将地址形象化地称为指针，意思是通过它能找到以它为地址的内存单元。一个变量的地址称为该变量的指针。例如，地址2000是变量 i 的指针。如果有一个变量专门用来存放另一变量的地址及指针，则称它为指针变量。iPoint 就是一个指针变量，指针变量就是地址变量，用来存放地址的变量。指针变量的值是地址，即指针。指针和指针变量是不同的概念，可以说变量 i 的指针是2000，而不能说 i 的指针变量是2000。指针是一个地址，而指针变量是存放地址的变量。从上节已知，存放地址的变量是指针变量，它用来指向另一个对象，如变量、宿组、函数等。那么，怎样定义和使用指针变量呢？下面来看例 8.1， 通过指针变量访问整形变量。解题思路：先定义2个整形变量，再定义2个指针变量，分别指向这2个整形变量。通过访问指针变量，可以找到它们所指向的变量，从而得到这些变量的值。程序如下 ：int a 赋值100 ，b 赋值10。int 星号 point 1，星号 point 2，定义2个指针变量。point 1赋值 a 取地址，使 point 1指向 a。point 2赋值取地址 b， 使 point 2指向 b。用 printf 直接输出变量 a 和 b 的值。用 printf 输出星号 point 1、星号 point 2的值。这是间接输出变量 a 和 b 的值。int 星号 point 1，星号 point 2，此处星号与类型名在一起，此时共同定义指针变量。而 printf 星号 point 1，星号 point 2，此处星号与指针变量一起使用，此时代表指针变量所指向的变量。定义指针变量的一般形式为类型名星号指针变量名，如 int 星号 point 1，星号 point 2。int 是为指针变量指定的基类型，基类型指定指针变量可指向的变量类型，如 point 1可以指向整形变量，但是不能指向浮点型变量。下面都是合法的定义和粗视化。但是 point 3赋值2000错误，星号 point 1赋值取地址 a 错误， point 1赋值取地址 a 正确， point 3赋值取地址 a 错误。定义指针变量时要注意：一、指针变量前面的星表示该变量的类型为指针型变量。二、在定义指针变量时，必须指定基类型。三、
如何表示指针类型？指向整形数据的指针类型表示为 int 星，读作指向 int 的指针，或简称 int 指针。4. 指针变量中只能存放地址及指针，不要将一个整数赋给一个指针变量，如星号 point1 赋值100，错误。在引用指针变量时，可能有3种情况：给指针变量赋值，如 p 赋值取地址 a， 使 p 指向 a； 引用指针变量指向的变量，例如 p 赋值取地址 a， 星号 p 赋值1，星号 p 相当于 a， 则执行 printf 星号 p 时将输出1。引用指针变量的值，如 printf %o p， %o 表示以8进制输出 a 的地址。要熟练掌握2个有关的运算符：一 ，and 取地址运算符 ，and a 是变量 a 的地址；二，星号叫做指针运算符或间接访问运算符。如果 p 指向变量 a， 则星号 p 就代表 a。k 赋值星号 p， 把 a 的值赋给 k， 星号 p 赋值1，把1赋给 a。下面来看例 8.2， 输入 a 和 b 2个整数，按先大后小的顺序输出 a 和 b。解题思路：用指针方法来处理这个问题，不交换整形变量的值，而是交换2个指针变量的值。程序如下：定义星号 p1、星号 p2。星号 p a 和 b，p1、p2 的类型是 int 星号。输入2个整数，使 p1 指向 a， 使 p2 指向 b。如果 a 小于 b， 则交换 p1 与 p2 的值。输出 ab， 输出 p1 和 p2 所指向的变量的值。花括号 p 赋值 p1。P1 赋值 P2， P2 赋值 P， 这是交换 P1 与 P2 的值。printf ab 输出 ab 的值。printf 星号 P1、星号 P2， 输出 P1 和 P2 所指向的变量的值9和5。下面来思考：花括号 P 赋值 P1，P1 赋值 P2。P2 赋值 P 可否改为 P1 赋值 B 取地址 ，P2 赋值 A 取地址？注意 ，A 和 B 的值并未发生交换，它们仍保持原值，但 P1 和 P2 的值改变了。P1 的值原来为 A 的地址，后来变为 B 的地址 ；P2 的原值为 B 的地址，后来变为 A 的地址。这样，在输出星号 P1 和星号 P2 时，实际上是输出变量 B 和 A 的值，所以先输出9，然后输出5。好了，同学们，指针的概念、指针变量的定义和引用，我们就学到这儿。下节课再见。